在预备这篇信息的时候，我有一些跟神的交往，有一些新的经历。那在这个经历里面，我有察觉到上帝对这个教会的爱，是这样子的。就是我们在准备信息的时候，最挑战的应该是这个信息要经文从哪里来？那从这段经文解释圣经，然后怎么样带出信息？那通常最需要上帝的印证跟引领的，就是神很清楚说要说什么信息，从哪段经文。那通常如果已经确定信息、确定经文了，心里就安舒了。那好像神就说你尽力预备就尽力祷告、尽力传讲，然后祈求圣灵的帮助。可是这一次在预备这个信息的时候，礼拜三夜里，礼拜三晚上信息准备好了，然后准备好了之后，应该其他的就是讲章也都写好啦，所以其他就是祷告啦、等候啦。没有想到，对我来讲没有想到神继续跟我沟通关于这个信息我不晓得你跟上帝的交往怎么样，每个人好像跟上帝有交往的一些独特的方式。然后比方说上帝可能对某些孩子喜欢拍一拍肩膀，可能对某些孩子喜欢摸一摸头，可能有些孩子需要抱一抱这样。我是打个比方，神跟我们交往。是以往我跟神好像预备信息就是好了，就是知道方向就往前冲了。可是这一次很奇妙，我觉得神回过头来又跟我提了几次说，就是这个信息，然后就是这些经文，然后你继续往前走它是借着2份双月刊这个礼拜我准备信息完之后，我读到2份双月刊，让我很惊讶你看得到吗？这2份双月刊里面有4篇文章，跟我今天讲的信息，有的是经文一样，有的是解释的或者甚至有个词汇是一样的。4篇信息在2份杂志里面，我非常的惊讶，因为这种通常是在预备的时候需要模糊不清、需要方向的时候，好像几个方向可能有3篇到底主要哪一段经文哪一篇，在那种不确定的时候，神来回馈、神来提醒、神来供应。我很少遇到说我已经知道信息是什么了，我觉得圣经说了，我也尽力预备完了，然后神还回过头来说是这个而且你看一看你看一看别的牧师怎么分享这个主题，你看一看他们用的例证。我认为那个是神对这个教会的爱，我认为这些是神对这个，或者是小牧师师母在韩国的祷告，或者是这个教会的同工们的祷告，但是对我来说就是很新鲜所以让我们来祷告，让神的爱能够很丰富的透过他的话能够领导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感谢你，天父，你有话要对我们说，天父，而且你的话会滋养生命，会带来智慧。主啊，你的话就是生命的泉源。神啊，你借着你的话使我们高兴欢喜，神，你借着你的话使我们得着动力。天父，谢谢你，我察觉你对这个教会独特的爱。然后我请求你帮助仆人可以把你的心意传讲的完全，也帮助弟兄姐妹听见你对他们说的话。谢谢你，我们祝福请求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今天的信息是看神在说话我没有写错。一般我们都说听神说话，基督徒其实是很在意的，就是说神你到底说什么？我到底要不要进入这个工作？主啊，这2个工作到底要哪一个？到底我该不该跟这个人结交，建立比较更深刻的关系？这个抉择到底是要 A 还是 B？ 其实我们都常说我们要听神说话，听神对这些事情的看法。可是今天的信息的题目，我特别把“看”这个字标出来，是因为神已经说话了，而且神说的话，他不仅透过言语让我们的耳朵听见，他好像一再的强调，再说清楚，甚至让我们看得到他在说话。
不仅听见他说话，还要我们看得见说话。就好像说这次的讲道的预备的经历，我已经知道神要说什么了，可是神还一再说的，一再说，我继续的看见神对这个教会要说的话。所以神说了，听得见，但是他说的还要让我们看得到，所以看神在说话。那今天的信息里面，我想跟各位分享，神不是创造我们，就不理会我们，对我们的生活、生命不闻不问。神很想跟我们沟通，而且神沟通的言语已经在了。今天要从信息里面，我们至少要看见3个管道，是上帝看得见，上帝跟我们说话，有3个很具体的管道。那我自己预备，我也很惊讶，说其实神这些说话的管道一直都在，而且持续的说，没有停止。那我们就来看一看这3个可以看见神说话的管道。第一个管道，我邀请你翻开圣经，请翻开创世纪第1章，我们要读第1节到第3节。圣经的第1卷书创世纪第1章第1节到第3节。找到圣经之后呢，我们就一起来读。那如果旁边的朋友没有圣经，或者不知道怎么翻阅圣经，请彼此互助一下，来读一读，看看上帝怎么说话。创世纪第1章，我们看见3个上帝正在说话的管道，这是第一个管道。创世纪的第1章第1节到第3节，找到之后，我们一起来读圣经啊。创世纪第1章第1节到第3节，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起初，神创造天地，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我们刚刚念的时候有一点点的不一致，在关于上帝或神。其实我的理解是这样子：如果在台湾社会，因为是很多神的文化，所以我们跟不认识主的朋友沟通，我们就会讲上帝，我们会讲上帝。好让他们知道你在讲的神跟我在讲的上帝是不同，所以跟不认识主的人我们会说上帝。可是如果在教会里面，据我所知道，大部分教会礼拜天聚会可能80%以上都是基督徒。那所以我们就回到圣经原本的精神。圣经对神谁是神讲得很具体。第1章第1节就说了，起初创造天地的这一位是神。所以我想你们教会你们的读圣经的方式，那请原谅我不晓得教会的方式，但是就是来到教会，我就把我的理解跟你们分享。谁是神呢？是从最起初创造天地的这一位。起初是时间，天地是空间，也就是你我所活的这个宇宙。从最开始的时间到我们所居住的这个整个环境，是有一位创造者。这位创造者是神，所以圣经对神的定义非常的严谨。其他的不是神，只有起初创造天地的这位是神。那他怎么创造呢？他从哪里创造呢？他说他是从空虚混沌、渊面黑暗当中开始创造。他透过2个步骤，上帝的创造。第一个步骤，上帝让他的灵运行，或者说好像母鸡孵育小鸡一样。他让他的灵做预备的工作、运行的工作，或者做孵育的工作。还没有创造、还没有生出来之前，先孵育，这是第一个步骤。神的灵孵育、运行。第2个，神怎么样？说话。神说话，而且神说的内容，它就被创造出来了。好比说，第1天这里，第一个创造，神说要有光。神说话的内容是说光要有光。然后当神说的时候，创造就来了，光就有了。所以神的创造不是好像人的所说的画设计图，然后这个什么开模子，然后买原料，然后什么，不是。神的创造就是他的灵孵育，他说出要创造的内容就有了。所以你看见神在说话，神在他说的话就创造了我们现有的这个宇宙。让你读圣经，你发现神的话也说，将来他要结束这个我们现在所在的天地。
我们所在的天地还能够继续的运作，是因为神没有收回他的话，是因为神没有缩回他的话，所以神说话了，神说创造了，现在依然这个创造还存在。这个就好像说，听到有的妻子抱怨丈夫说：“你怎么都不说你爱我？”这个丈夫也很耿直啊，他说：“我结婚典礼那天就跟你说我爱你，我都没有收回我的话，我为什么要再跟你说我爱你？那次说我爱你，就是一直到现在都一直爱你啊。”那个是家庭生活，弟兄们千万不要这样子啊！你的妻子、你的配偶，或者是你的孩子，或者甚至你的父母，还是需要听到我们在乎他的言语。这个是比较夸张的。可是回到上帝的创造，上帝创造非常有能力。他说创造要有光，他说创造要有结果子的结果子的树木等等菜蔬。当他一说出来之后，他没有收回成命，所以我们这个宇宙能够稳定的继续存在。你听到那些念物理的人，对不起啊，好像班门弄斧孔子门前教《论语》，关公面前耍大刀。我大学联考2年物理都不到10分，可是我说物理的时候突然心虚起来。可是我看到那些念高能物理的人说，其实我们所存在的宇宙非常不稳定，如果能量这个粒子有一个变动，它们就会毁了。所以我们能够还有活在这个看起来很恒定的稳定的宇宙，是因为神说话创造，他没有收回他的话，他也没有缩回他的话。另外有一处圣经可以表达相同的观念，可不可以请大家翻到希伯来书第1章？希伯来书第1章，我希望这些沟通的内容是根植于圣经，不是人的道理，因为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道理。可是我们谈的是圣经所启示的真理。我们看一下希伯来书第1章，铁提多门来呀，多少页？新约240。好，240几页哈。后面的前面是旧约的，后面从新约马太福音开始是有第1页。我们看希伯来书，我们看见这个创造实在是因为上帝说话，而且上帝说的话继续维系着。来，我们看第1章的第1节，希伯来书第1章第1节。今天很多的第1节，很多第1章第1节哈。来，我们一起来读第1章第1节。来，神既在古时借着众先知多次多方的小谕列祖，小谕就是说话，翻译的比较文雅一点，对列祖说话，然后再来就在这末世借着他儿子小谕我们，还是说话，对我们说话，再来又早已立他为承受万有的，他曾借着他创造了什么诸世界。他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是神本体的真相，常用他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我要提的就是这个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或者可以翻成比较白一点的中文，因为这是90几年前文雅的中文。这个中文很好，五四运动都是看这个。五四运动之前已经有这个版本的圣经了。所以是先有这个和合本圣经，才有五四运动的白话文运动。这文字很优雅，不过对我们现在的火星文的这个程度来讲，有时候需要翻译成浅白的中文。他说现在的这个万有是神全能的命令，翻译成为神带有能力的话，才托住的，才掌管的。所以你看这个圣经经节跟创世纪第1章讲的是一样的。神说了话创造，神继续用他的话，有能力的话维系这个万有。具体的来讲，也就是你看着这个创造，看着这个宇宙，或者说你看着这个大自然，你应该可以看见神在说话。因为神的话都没有收回来。你看着宇宙，看着星宿，你看见外面的宇宙，你看见整个大自然，如果你细心的聆听，你应该可以听见上帝的话。
你可以听见他的慈爱，你可以听见他的怜悯。我举2个例子，生活化的例子来看一看上帝的创造，来看一看上帝的话。一个讲创造，比方说，看一看上帝创造我们的鼻腔。我觉得非常惊讶。你看小小的鼻子哈，你看它可以过滤，它可以过滤。所以有人坏习惯会抠鼻屎，是因为它过滤下来，对不对？你看它很奇妙，它可以保持湿度。你到了再干的地方，它还是能够有一定的湿度进到你的呼吸道、呼吸系统里面，而且它还能够保持恒温。你到了再热的地方或者再冷的地方，比如说你到零下30度零下30度，你到东北、到黑龙江到哪里，你吸的空气不过就直接零下30度就直接呛到你的呼吸系统里面，因为你的鼻腔有这么奇妙的功能，在没有变频冷气之前，你的这个鼻腔已经很厉害了。所以你看看，如果我们要把所有的机器上帝的创造，我还可以做什么让它更好？如果我们要把这个小小的鼻腔的所有的功能，又要过滤，又要保湿，又要恒温，听得好，还有其他你想得到的功能呢？如果把这些功能你弄成机器，它有反应的，跟你一样。你把这些功能弄成机器，那我们人可能每个人要随身带着一个10几公斤的机器走了，又要过滤，又要加温，又要保湿。可是上帝多厉害，他们就要透过小小的呼吸系统最前端的这里，我弟兄这个是回收的，刚想住。我们今天不必带着沉重的机器走路，才能够保持吸进新鲜的空气、过滤的空气、干净的空气。感谢神的创造。我再举一个例子，大概在差不多19年前左右，那时候我在教会担任牧师的服事里面遇到了很大的挑战。那个挑战已经超过我的能力，所以甚至可能身体或者心理都不健康了。我指的身体不健康是中医师为我把脉，那个中医师也是一位牧师他把脉好像在协谈，给我把脉把了好久，然后把脉之后好像用知识的言语在劝我。然后年轻人牧会的时候很多事情是人做不来的，要交给神的。跟我协谈完之后，开了一个药方给我，一个中药方给我，很棒。吃了那个药之后，我2年那个药只吃了鸡血药，2年之内就没有再过敏。那个时候身体有状况，然后情绪，我会跟你讲的这么白，是要让你明白说，其实我们都是人，我们都需要上帝的恩典，我们需要继续上帝说出来的话在我们身上有能力。那个时候对你身体有状况，心理也有一些压力，甚至心理学上说的解离不知道你知不知道这个一个解离，现在说我好像活在这里，这里好像那个不真实感跟环境，其实那个是一个上帝创造人，上帝创造很奇妙，人要在压力当中要自己保护，所以人会跟外界好像隔绝开来，好像多了一层膜，那层膜让你跟外界好像一个疏离感，但是其实是保护我们已经非常状况非常脆弱的光景。那我的牧师现在80岁了，差不多9年前，我的牧师就告诉我说，母会的牧师就告诉我说，我需要休假，他要强迫我休假1个月。可是你牧会的人或者说工作，突然给你1个月，你真的不知道怎么做，就能够说1个礼拜回去看爸爸妈妈，陪爸爸妈妈1个礼拜找一个祈祷的地方安静去退休。那1个礼拜，有一个原住民部落的乡长，他是一个乡长，但是他也是教会的长老。一个原住民部落的长老就接待我到他家里去住。你看这么破碎你说牧师也会这样？对了，牧师也是人，有些弱点我有的弱点你可能没有
我记得第一个礼拜，1个月的休假，第一个礼拜我就到原住民部落，那是布农族的部落。神借着这个长老的带领，把我带到大自然的里面，去看上帝怎么说话。在那里面开始有疗愈的功能、治疗、恢复的功能。比方说，他就拿了一把镰刀，他就说：“哎呀，朱牧师啊，这个是野生的凤梨啊，你们平地人吃不到的啊。”然后他就把它砍了下来。啊，反正他是国家公园管理处的处长，他爱怎么砍应该都没关系。就砍下来，啊，然后镰刀削一削，原住民身上带镰刀的削一削，然后就拿着这个削一下，然后就拿这个，说我们这个很环保，就把果皮就很环保的回收，然后切下凤梨给我吃，这样味道跟平常吃的凤梨不同。他就跟我说，我们这里有野溪温泉。他带我走，哇，那个弯来弯去的路，那个坐那吉普车弯来弯去啊，像产业道路那种弯，啊，说这里不能开了，走下去。他说这里看起来就是一条野溪啊。他说你不知道，那边溪的那里有温泉，所以带我下去泡野溪，就一区的水就在那里，真的有温泉的，很舒适的。然后跟我说啊，我们几个弟兄们啊，他就说来。顺便洗澡，然后就在旁边煮的那个植物说这个叫无患子，就把它搓一搓，然后几个我跟这个长老跟我弟弟3个弟兄就在那里，你知道吗？看起来平淡无奇的野生凤梨的品种，看起来很特别的野溪温泉，看起来很有意思。上帝创造无患子，那个年代9年前我还不知道人家无患子可以洗的，可是就在原住民的这个弟兄的带领下。我觉得上帝真的很有智慧，他知道我需要恢复，可是第一步的恢复就让我亲近大自然，在里面看看上帝的话，看看上帝的说话，看看上帝创造的这些话语的全能。我还读到一篇文章，在兴旺爱网站，你知道这个网站吗？兴旺爱，这是一个基督徒的交大的一批弟兄们的网站。最近有一篇文章刊登出来，美国尼克森总统的水门案件，其中一个涉案人叫做 Colson， 中文翻译叫寇尔森。他因为尼克森总统那种窃听的水门案件，他也有罪。他本来就是总统的幕僚，所以他因为有罪之后下到监牢里面。没有想到这个寇尔森呢，在监牢里面信主了，而且不仅信主，他很认真的认识主。很认真的信仰成长，甚至他开始很多投入在美国的这个监狱事工里面。最近我读到他这篇文章，他说他写完一本书，叫做《我的美好人生》。出版那本书，他写的书名《美好人生》之后，几个月内，他的妻子、他的儿子、他的女儿，有的得癌症，有的发生什么大的手术。他说：“我的美好人生跑去哪里？我的美好人生才刚写完一本书叫《美好人生》，结果我的世界好像开始崩溃，开始解构了。我的美好人生在哪里？”那篇短不长的文章讲上帝怎么恢复他。你猜上帝第一步怎么恢复他？把他带到哪里？大自然，把他带到大自然去听上帝说话。他说：“但站在朋友的阳台上，看着外面的那个峡谷，他们里面的心就开始恢复。因为上帝真的是上帝，上帝透过大自然对他说话。我没有他那么痛苦，可是我稍微理解他在说什么。我们的破碎，神常常就是把我们带到需要听见神说话的地方。可是神透过哪里说话？即使不认识上帝的人，上帝都透过大自然对他说话；即使还不认识上帝的人，不晓得有造物主的人，上帝都透过大自然彰显他的慈爱。他要人恢复。所以我请弟兄姐妹，如果你周围有朋友说我听不见上帝说话，你可以跟他说，你可以看看上帝所创造的大自然，你看见自然界当中，你看见创造的奥秘，创造的智慧。
这是神说话的第一个管道，而且这个话语到现在还持续的响彻云霄。如果人肯进到大自然里面，肯听一听上帝的言语，你会听得到。你喜欢亲近大自然吗？你是喜欢爬山，还是喜欢靠近水边的？哦，你又是仁者又是智者，这不公平。仁者要山，智者要水。哦，你喜欢亲近山、亲近水，你这个人不像我们那样子，可能只是比较一个部分，山或水。亲近大自然吧，让我们一辈子在上帝允许自然来存在的时候，亲近他，在那里听听上帝的话。我不晓得你如何，我可以坐在水边、石头溪边，我可以坐在那里坐很久。以前好可怜哦，以前呢早年的时候还要买那个什么自然的录音的这个CD 播放潺潺的流水声。好可怜，都市人没有办法到水边，还要播 CD 好像来到大自然，感谢神啊！我们这里离自然很亲近，30分钟内20分钟内都可以到国家公园。你去那里可以听见上帝说话，即使不认识主的人都可以听见上帝在说话。这是第一种管道，神透过什么说话？他所创造的大自然。第二个管道。可是大自然被破坏了，不仅被人类的滥垦、过度开发破坏了，圣经告诉我们，大自然主要是被人的罪给破坏了。上帝让人管理这个宇宙，管理这个自然界，赋予的是人类管理权。可是当人失落、犯罪、离开上帝，罗马书第8章告诉我们，自然界都在叹息，他们都在说，翻译出来就说，上帝啊，被人类搞坏了，我们什么时候可以恢复？所以自然也在等候。所以这个自然界，你听得见上帝的美意，可是有时候你也会看到传达的信息看起来是非常恐怖的信息。你如果没有第二个管道，看见上帝说话，你会误解了，你会以为上帝故意找人麻烦，其实不是，是因为人的罪毁坏了大自然，所以你需要第二个管道。第二个管道在哪里？请你翻开诗篇119篇。上帝在说话，第二个管道除了大自然，还有一个管道，你要明白了，你才可以看得更清楚。诗篇119篇，119篇，这是圣经最长的一章，它有176节呢。我们读119篇105节，周报上面的封面有这个经文呢。我们一起来读诗篇119篇105节，一起来读，预备，请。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是我路上的光。OK。如果我们要看得更清楚，那就需要上帝的话。那上帝的话，这一章圣经整个119篇都在讲上帝的话，写成文字，非常具体。换成今天的话说，上帝透过圣经说话，请你跟我说，透过圣经说话。透过圣经说话。可是问题来了，圣经会看不懂啊？有没有这种问题？还有，圣经看了就忘了。有人跟我说，圣经看了就忘了。还有一个教会一个老妈妈跟我讲，她信主没有几年，可是她说她看过8遍圣经，她说看了就忘了。我今天来要奉主的名，主耶稣的名要祝福你。我要跟你说，看了不懂还是可以看，还是有帮助。我要跟你说，看了忘了还是对你有帮助。因为这是上帝说话的管道，而且他说了会继续的说。容许我举一个例子，举2个故事，一个是别的牧师的见证，一个是我自己经历的。这2个见证都在同一篇圣经里面。5天前，我们带教会的国中生去溯溪，赶着在台风之前去溯溪。
那我们去年就带他们溯溪，就说山怎么5公尺跳往下跳，3层楼往下跳。今年又带他们溯溪，就把难度提高了。所以我们今年给他们的挑战叫夜间溯溪，就多加了一个变数，就是晚上看不太清楚，所以看不清楚会给压力，因为你看那个溪水，你看电视水，你根本不知道踩下去会踩的有没有踩到石头，或底下是滑不滑，你根本看不到。白天你还可以分辨，可是夜间都没有。而且我们给他的限制就是，头上带的灯很少，平均3个人才有1盏灯，所以他们需要的就是脚前的灯跟路上的光。对我们人生来说，就是圣经的话。所以这批国中生他们去溯溪，你不能很自私，有带头灯的人不能够只照自己的路，旁边人需要照亮，而且有的路你只有1盏灯照不具体，你要是那2盏、3盏灯，就是有头灯的那2、3个同时照，才会立体感才会出来，人才知道在黑暗中怎么前进。我们去溯溪的时候，5天前我听见带我们溯溪的那个牧师分享一个见证。溯溪是这样，水如果从上游往下流，你知道溯溪就是逆着往上嘛哈。这个牧师说，早年大概10几年前，他还没有很多经验的时候，他就带人溯溪，可能说分派可能10个人在这一段，在这里溯往上溯，然后可能9个人从这里往上溯，6、7个人从这里往上溯，所以他就负责巡回反正训练同工带人溯溪，那他就负责巡回看看这个环境溯的状况怎么样。他说他到了一段的时候，他说早年因为没有经验，那个时候溪水暴涨了，可能他轻忽了那种气象预报，就溪水暴涨了，他觉得没有关系，看起来都还好。然后想着在溯溪的时候，溪水涨得起来，涨得非常严重。那他在巡视的时候，开始发觉不对劲的时候，突然看见一个小孩子穿着彩色的救生衣，还好是彩色，看得很清楚，从上游就开始被水往下冲。那这个牧师他体力很好，也擅长游泳，可是水很湍急的他还是觉得那个孩子太危险，所以他奋力就游泳滑到就是游到溪水中间，抓住那一个往下冲的孩子。那抓住他之后就要站他说他选择了一个很大的石头，他说平常那个石头是很高的，溪水不多是很高的。可事实上他说那天因为溪水暴涨，那个石头只剩下露出水面，只剩下这样子而已。所以他就站在站在水这里嘛石头这样，平常是很高大的石头，水多了只剩下一点点。然后更麻烦的是，他说他在营救这个孩子的过程当中，想办法用无线电招聚同工来救援的中间，他说那个水本来石头还有这些可以站，然后水涨上来，水就往上涨，盖过他的脚，然后盖过他的小腿，你就知道那个水涨得多厉害。他说那个时候，他才发现他救的那个孩子，也是在更上游溯溪是一个牧师的孩子，所以这个牧师救起了另外一个牧师的孩子。但是孩子年纪很小，大概是听他描述听起来像是小学生。在那个惊慌恐惧的时候，虽然他很擅长游泳，可是真的会害怕。平常的大石头一点点，现在涨上来了，而且已经盖过往膝盖跑了。那时候他想起一句圣经的话，在诗篇第29篇第10节，这个牧师想起一句话，他说：“洪水泛滥之时，耶和华坐着什么为王？”然后下一句是耶和华坐着为王，直到永远。他想起这句话，他就问这个孩子，问这个牧师的孩子说：“你相信洪水泛滥的时候，耶和华坐着为王吗？”他说，他形容说那个孩子皱着眉头，憋着嘴巴，要哭泣的样子。然后就我相信。过程很复杂，援救的方法都达不到，抛绳子过去都没有办法，都会被水冲走，他拉不到绳子。到最后救援等不到，救援也来不及了，因为在山里面，所以最后他决定冒险。水势虽然很急，他请他的同工到下游一点的地方，
比较狭窄的这个河床的地方，比较窄的地方，拉住绳子，请童工准备抛绳子，然后童工后面有几个人抱住这个童工，就抱一个接着一个，免到抛绳子被冲走。他说往一个下游比较窄的地方，他就要带着那个孩子游泳了，游上岸。然后他说大概没有办法会被水冲，所以请他们在下游地方，万一冲下来，请他把绳子抛过去，他至少可以想办法扣住绳子，然后再抓上来。那个过程很惊险，但感谢神，最后救起，整个过程花了2个多小时，救援来不及到达，他救起了这个牧师的孩子。你看那上帝怎么说话？在他危急的时候，他能够鼓励另外一个孩子，是圣经的话。5天前我听到这个见证，我觉得很有意思，我就想起了另外一个我经历过的事。9年前我的小弟就生了孩子哈，生了侄子这样。那我小弟就跟我商量，他说：“哎哥，你可不可以帮我的孩子取几个名字让我来选？”啊，那我就很慎重了。哇，这个我们为了这个等候这个侄子能够顺利出生，花了很多祷告啊，寻求神的。所以我就很认真的祷告说：“神啊，这个弟弟的儿子可以叫什么名字？”我祷告来祷告去，祷告来祷告去。我觉得上帝跟我讲了4个字。他说：“这个孩子哈，上帝要给他祝福，叫做平安的福。平安不是人家庙里挂平安符的哈，是平安的福气的哈，平安的福。那这个名字很符合我们的祷告过程。可是我的难处来说，中文有多少字可以叫平安的福？因为我们姓朱嘛哈，可以叫什么？可以叫朱平福、朱安福、朱福安、朱什么这样子哈。那还有很多字，我去认真找，竟然有10几个中文字有沾到边啊，好像带出平安的福的意思啊。可是我一面选这些字，我心里面就犯嘀咕了，我就跟上帝讲说，我就说平安的福好怂哦，好台哦，好好的名字没有比较优雅、优美啊、壮观、可爱，叫朱平安的福。有一天，我不知道过了多久，过了几天或过了几个礼拜，有一天我读圣经，我读到诗篇29篇，请你跟我一起来翻开好吗？我在说神说话的第2个管道，透过圣经，请你翻开诗篇29篇，诗篇29篇，来，请你来看诗篇29篇，来翻开之后，我们来读第3节，一起来读，预备，来，耶和华的声音发在水上，好，第4节。耶和华的声音大有能力。好，第5节，耶和华的声音震破香柏树。第7节，耶和华的声音使火焰分叉。第8节，耶和华的声音震动旷野。第9节，耶和华的声音惊动母鹿落胎。你看，这些都是大自然现象。可是圣经界的描述大自然现象，描述这些神的生命的自然现象，就成为写成圣经的。我们今天读这些圣经，就可以听听上帝的话。请读第10节，预备，来。洪水泛滥之时，耶和华坐着为王，耶和华坐着为王，直到永远。这是5天前我听到的见证。请读第11节，最后1节，来。耶和华必赐力量给他的百姓，耶和华必赐平安的福给他的百姓。我读到这里好惭愧哦，我是牧师，我对圣经好像没有很熟。还有读到这里好惭愧哦，上帝明明把一个很好的名字的祝福给了我，我还嫌上帝很怂，我还嫌上帝很 low。可是我再往下想，奇怪，我的脑袋没有平安的福这4个字，可是这4个字什么时候进到我的灵里面？对基督徒来讲，我们不是只有思想，我们不是只有情感意志。对基督徒来说，我们有灵。我心里就在想，
这平安的福这4个字到底什么时候进到我灵里？以至于我问上帝说这个孩子叫什么名字的时候，上帝给我方向，好像圣灵就把从资料库里面、从灵里面把这个资料叫上来，对我的灵说话，也让我的思想能够明白，就是平安的福。请问是什么时候进来的？就是在以前读圣经的时候。就是在以前读圣经有毫不在意的时候，你不觉得可能读过就读过，也没有特别读出平安的福。你明白我在跟你沟通什么？我花了这么多铺梗，我铺了朔溪那个，我铺了那个牧师救人用第10节那个，我铺到第11节，我跟你讲平安。你知道我在跟你说什么？我在跟你说，你可以看见上帝在跟你说话。你不仅可以从大自然看见他说话。你读圣经，即使你读不懂，即使你感觉你读了好像读了就忘了，其实没有忘了，它都在你的心灵里面、灵里面了。你需要的时候，这个资料库需要这个资料，圣灵会让你想起上帝对你说的话。你读圣经，你可以看见上帝说话。我们进到最后一个管道，上帝说话透过大自然，因为大自然有限制，因为大自然已经被我们的罪破坏。就大自然有时候传达信息，会让你说这真的是上帝的慈爱吗？上帝会这样吗？所以我们需要第2个管道，读圣经。可是读圣经有人他卡加偏爱，有人读圣经不一定读得对呀。举例来说，台湾有好几任的总统。都是基督的信仰，都是信主耶稣的。有一个前总统这样子分享，他说遇到心烦国家大事，睡不着，他就会起来读圣经。可是你知道他分享他怎么读圣经吗？说了这个来吧。他说，他就翻开圣经，随意的翻圣经。然后就指到一个地方，然后就开始读。我读到这里就吓坏了，我们国家是交在这样的手里，我真的是吓坏了。可是我看他分享他读的那些，看起来那些上下文跟他的境况还真的有关联，所以我就想，哎呀，神怜悯台湾。虽然我们总统的牧师没有好好栽培他，读圣经没有建立好的习惯，但是你怜悯台湾，还是透过这种读经方法对他说话。可是你们是萧牧师。解经讲道王子的会友，你们不可以这样子读圣经吧？不会。啊？不会吧？不然肯定不会嘛。也可以照着安排的、有进度的读圣经，教会安排或自己安排，按着顺序读圣经。要不然这样子读很恐怖啊！主啊，太难的工作要不要接啊？听见有人来为以色列求好处，就甚恼怒，所以上帝你很生气哦。你要我接，可是那收入比较好，怎么办？耶和华击打乌利亚的妻，给大卫所生的孩子，使他得重病，后来死了嘛哈。是啊，你真的要这样子读圣经吗？更何况有时候我们，你发现什么人就读出什么圣经。什么人就做出什么样的事情，什么人就什么样的style。你知道有的人读圣经呢，读到说啊，上帝就刑罚他，他说对，上帝要刑罚我，然后读到上帝要赐福给他，啊，这个没有我的份。你知道有的人就读圣经很病态的，怎么读就是觉得上帝要找他麻烦。所以我们要看见上帝说话，大自然有在说话，圣经有在说话，可是正确的看圣经也很重要。所以我们需要第3个看神说话的管道。请看约翰福音1章几节啊？1节啊，我们今天都在1章1节，创世纪1章1节，希伯来书1章1节，约翰福音的1章1节，这是最后一段经文了，请你翻开约翰福音1章1节。第3个管道。看一看上帝怎么说话。约翰福音1章1节，找到之后，我们要一起来读约翰福音1章1节，一起来读，预备，来，太初有道，这个道可以翻译成为话。这个跟
华人讲的道不同，华人讲的道是像老子讲，道可道非常道，或者是讲道就是道理，或者是道路，或者是，可是用希腊的文化启示我们这个道就是话，太初有道，好，来继续读，就是有话，来再来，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华人讲不知道道是什么，观察道的现象，可是圣经的启示有道。道就是神，来再来第2节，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很像创世纪1章1节嘛，来14节，那这个道它的名字是什么呢？14节，1章14节，来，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请问这个道，天父的独生子，他的名字叫什么？耶稣。神在说话，神不仅透过大自然，透过圣经说话。其实我们会错误的解读大自然，甚至错误的解读圣经。那怎么样能够具体的看见上帝说这个管道很重要？你要认识上帝，你一定要认识耶稣。那你说，朱牧师，拜托，我信耶稣第1天就知道这个事了，请容许我跟你沟通。其实我们知道耶稣，可是我们也说我们信耶稣。牧养教会的时候，我发现有人说信耶稣，其实他信的是教会，他信的是小组长，他信的是牧师。可是我们想方设法就告诉你说，你不要信教会，你要爱教会，你要融入教会，但是你不要信教会，你要爱你的小组长，也欢迎你来爱牧者，为牧者祷告。可是我们不是神，我们都是人，同作弟兄。请你到教会来，你要认识耶稣，你要信耶稣。神说话是透过耶稣。你要清楚知道神说话，看大自然你会被误解，你会误判。读圣经你也不晓得解释圣经解释到哪里。可是每当我们回来看耶稣，看耶稣会怎么说，看耶稣怎么做，你会有一股奇异的温暖在你里面。为什么？期待弟兄姐妹，因为我们有人可能正在生命的旷野，你已经离开埃及了，你已经信主了。可是你还没有进到迦南地，神允许你短暂的时间在旷野。可是拜托，旷野不是要你待40年的，神带你离开埃及，顶多只要1年半之后就要带你进入迦南地。1年半，多出来的38年半都是人自己的愚昧，以至于在旷野绕啊绕。可能你现在正在生命的旷野，神要带你出生命的旷野，你要怎么看？你在旷野，你觉得神都不理会我，你觉得神的恩典都跟我无关，见证是别人的，听见神的话是别人的，看见神的话也是别人，都跟我无关，因为你在旷野，这可以理解，这可以体谅。可是如果你看耶稣，你会看见神的话，你就会有指望。再者，我们当中有人正在灵魂的黑夜，你不仅在生命的旷野，有的人在灵魂的黑夜，而且还没有到黎明，真的很幽暗，你也等了很久了，2点、3点、4点，到4点都越来越暗，你根本不知道你的盼望在哪里。能够给你盼望的是耶稣，你看耶稣怎么说，耶稣怎么做，让你的心里那个黎明的亮光，有力量等候黎明的亮光兴起，而且会越照越明，直到像正中午那样子的通透。你说怎么看耶稣？我要举一个例子，就结束今天的信息。马可福音第2章记载了耶稣一个1时3秒，他不是那种很权谋的，他的本性就是这样子使然。那个例子是这样：耶稣在迦百农一个地方房子里讲道，可是因为外面人很多，人不得进前来。有一个瘫子，一个瘫痪的人，他瘫痪了，而且他的瘫痪看起来是后天的，不是先天的残疾，他就是后天的，就造成瘫痪。那他们要送他到耶稣的跟前来，指望耶稣医治这个瘫痪的。这4个朋友就抬他来了，就让他躺在那个病褥了垫背上面，把4个人抬来。可是耶稣在房子里，
人有很多进不了。这4个朋友很有创意，你记得他们做了什么事吗？你认为他有经过主人同意吗？我跟你这样想法，我也觉得没有。可是他们为什么能拆屋顶？因为当时的房子是平底的，而且上面可能就是一些植物啦、这些植物的麦秆啊什么的铺的，所以要拆算是容易拆的。所以他们就来，假设耶稣在这里讲到，他们就从旁边的楼梯上了平顶，然后听耶稣在这里就往这边走，然后就拆了一个洞。你觉得大家会听耶稣讲话，还是会看他们？对不起，还是会看他们拆屋顶？你觉得注意力会往哪里？你看，我们都一样，我们一定会注意拆屋顶。里面耶稣讲的，然后会有飘落的这个植物的碎屑，然后那个洞应该不小，因为要把病人放下来，而且那过程很曲折离奇，大家一定会觉得太积极，就注意，因为4个人要放下来保持平衡嘛，对不对？有一方施力不当，这个病人还没得医治就先摔死，也许不死瘫痪加上病痛，这4个就很想，你闹，所以会发出声响，然后把这个人放到耶稣面前来。耶稣的13秒，第一秒，耶稣看着这4个打扰聚会的人，耶稣说，称赞他们的什么？信心。耶稣说你们很有信心，你们把朋友带来，同心协力，你们很有信心，房子先拆了再说，后面的修复你们很有信心，把它坠到里面，你们很有信心，相信我会对他做点事。所以对这些干扰，对我来说就是干扰聚会的4个朋友，你们很有信心，这是第1秒，第13秒，第2秒。耶稣对这个病人说：“小子，表示他年纪应该不大。小子，你的什么？他是说你的病好了，还是说你的罪赦？他先说什么？你的罪赦了。耶稣赦免这个人的罪。你听到这里好惊讶，原来他需要的是先罪得赦免，而不是疾病得医治。可是我最喜欢，我最感动的是，耶稣没有当众抖出他的什么罪。你知道现在有的人运用属灵的恩赐很爱炫技啊，他就说在公元29年7月14号那天，你犯了这个某某罪，我要赦免那个罪。这就好像我遇过一些实习代理、调书代，讲了一大堆的医学知识，把那个孕妇快吓坏了。你说没有？他什么罪他知道，他什么罪耶稣知道。耶稣说：“我赦免你的罪。”不仅赦免他的罪，耶稣医治他的病。一时的第2秒、第3秒，旁边那些读旧约圣经的文士看了心里就很不舒坦。他们说：“除了神，谁能够赦免你的罪？你说了超越身份的话，你说了僭越的话。”耶稣说，他们心里说，可是耶稣说，我要叫你们知道，人子耶稣吗？人子耶稣，我在地上有赦罪的权柄。耶稣的意思是，我是神成为人，我能够赦免罪。你们说对了，神能够赦免人的罪，我就是神，我是道成肉身的这一位，我可以赦免他的罪。所以我医治他，让你们看见我有赦罪的权柄。从医治的权柄看到赦罪的权柄。我读到这个圣经，我就在想，你对干扰你的人称赞，看出他们的信心；你对需要医治的人解决他的根源，赦免他的罪，而且又给他自尊，没有让他当众出糗。你对这些反对你的人，还给他们机会教育，能够认识你是神成为人。这3层滤网，有时候我想，假如是我有可能3层都过不了，可能就已经破口大骂这些人了。可能使用属灵恩赐又不健康的，暴露他的弱处，可能责备这些人。
可是耶稣跟我们不一样，耶稣跟我们不一样，因为我们是在罪孽里生的，神不一样，神不可思议的好。所以你说要看见神说话，你看看大自然，你看看圣经，可是最终究你一定要回过来看耶稣，看耶稣怎么说，看耶稣怎么做，然后你就会发现哇，耶稣不可思议的好，上帝也是这样子对待我。所以在我生命的旷野、黎明的黑夜的时候，我可以有指望，因为我是信耶稣的人，你是信耶稣的人。结束这个信息，你可以怎么回应？第一个，请你亲近大自然，上帝会在那里面对你说话。你需要治疗，上帝常常是借着自然要恢复你，你可以看见上帝的言语。请你读圣经，尤其在你读了就有读不懂的时候，有读了就会忘的时候，放胆去读，因为上帝会把这些资料存在你的灵里，在你需要的时候，圣灵会让你想起这些圣经的话。请你相信耶稣，你看着耶稣，你就知道神对你的爱不会改变。环境不可靠，其实我们自己也不可靠。可是看耶稣，你就知道我可以有可倚靠的磐石。你跟我需要耶稣，你跟我需要耶稣。看见耶稣，你就看见上帝在说话，神就会继续的说话，神会继续的说话，透过大自然，透过圣经，透过耶稣，会继续对我们说话。请我们一起站立在上帝的面前。